在秦国的历代君主中，秦穆公是促进秦国发展的关键人物。他在位时，秦国向中原经营，向西戎扩张，实力有很大的提升，而这主要归功于秦穆公对贤人的任用。那么秦穆公究竟是怎样寻访贤人、任用贤人的呢？北京师范大学李山教授为您讲述《春秋五霸之穆公求贤》。春秋时期，秦国在各诸侯国中并不是头号强国，但一代代秦国君主励精图治，使秦国始终没有停止上升的脚步。而其中一个承上启下的关键人物就是秦穆公。秦穆公在位时，秦国的实力有很大的提升，国土面积也急剧扩张，而这主要归功于秦穆公对贤人的发掘和任用。正是因为有贤人治国，秦国的内政和外交搞得都是有声有色。那么秦穆公是怎样访贤任贤的呢？北京师范大学李山教授为您讲述《春秋五霸之穆公求贤》。公元659年，秦国的一代国君秦成公死了，他的弟弟叫任好的即了位，这就是后来的秦穆公。这个君主一上台，他就显示了跟过去两三代君主不同的一种风范。什么风范？就是喜欢结交贤人，喜欢访贤人，喜欢求贤人。这个是做大事的人事先必须有的准备。而且呢，秦穆公求贤这一点也是基于他对本国历史的了解。本国历史特点是什么？刚建国，文化相对落后，人才奇缺。这就涉及到秦国的历史。秦国的历史啊，在春秋各诸侯当中，它和鲁国、魏国、宋国这些国家不同。不同在哪儿呢？不同在它是一个新兴诸侯，就是新兴起的诸侯国家。而且这个新兴起的诸侯国家，从他的这个人群的历史经历来讲啊，他是从西部，中国的西部，今天甘肃青海这一带向东移，也就是说他最早的历史有强烈的戎狄色彩啊。秦国这支人群怎么会有戎狄色彩呢？这就涉及到秦国这支人群的来历。现代学术界对秦国历史的来历啊，两种说法。有一种说法说，秦国人就是从中国西部戎狄转化过来的，进化过来的，进入到文明，进入到中原文明、农耕文明。还有一种说法是古老的传说，传说当年大禹治水的时候，他手底下有一位贤人辅佐他，这个人叫伯益。于是伯益的家族就在尧舜时期获得了一个姓氏，叫嬴姓。所以秦始皇名字叫什么？叫嬴政。那么这个嬴姓就作为这个人群向下传，哩哩啦啦向下传，到了殷周之际，商朝灭亡，周朝兴起，这个时候这个族群呢，就站错了队，就帮助什么？帮助殷商，甚至帮助纣，所谓助纣为虐。周武王建国以后，这个秦朝的人群还参与了什么？参与了叛乱，就想推翻西周王朝。这样的话，这个人群因为他站错了队，他办错了事情，就被周家就投放到遥远的西部地区，大约在今天青海甘肃就这一带，所谓西陲。这样的话，从东方到了西方，西部在当时属于游牧人群。这样的话，他不得不入乡随俗，于是就变成了什么？变成了游牧人群。它的特点是什么呢？就是善养马，善养马匹。
那么随着西周发展，到了西周中后期，周孝王上台了以后，非常重视养马事业。马匹在古代是重要的动力资源，所以老话说，问强问马，问一个国家的强弱，问他有多少匹战马，多少匹马匹可以看出来。然后再往后发展，到了西周后期，西周后期边患沉重。那么在西周后期，为了抗御北方的闲云，秦朝的祖先，他们的宗族长啊，宗族部落首领叫秦庄公，率领兄弟五人啊，提兵七千给周家卖命。这个时候他的地位逐渐显示出来，那么他正式走上历史的前台啊，就是啊走上台产生很大的作用，开始建国。从什么时候开始呢？就在西周崩溃的时候。秦国的君主叫襄公，秦襄公护送谁呢？护送周平王东迁。周平王从镐京混不下去了，于是把国家首都迁到什么？今天的洛阳。那么护驾的有秦国的襄公。当时陕西周平王为什么东迁？就是历史记载说，周平王一上城楼啊，上城墙看四周，到处是篝火，到处是戎狄，这怎么过？他才迁走的。也就是说，这个陕西这一带到处是戎狄，于是他多少有点采取夷制夷的策略，就把陕西啊用空头支票的方式就给了什么秦国人。秦国人戎狄出身，他才不怕戎狄，他善战，所以秦国人用了大概100年左右的时间，就把陕西这一带的戎狄就肃清的差不多了。那么秦穆公求贤有许多啊，我们讲几个事情。其中第一个事情啊，就是五谷大夫的故事。五谷大夫说的是谁呢？说的是百里奚。百里奚这个人在变成五谷大夫之前呢，他是虞国的大夫。我们知道历史上有个成语叫唇亡齿寒。唇亡齿寒说的是谁呢？唇亡齿寒说的就是晋国借虞国的道路去伐虞国以南的虢国。虞虢两个国家都是同姓，都是周文王子孙的国家。晋国也是。晋国在虞国北边。所以要伐虢，他必须得借道。借了一次道，得了手，但是不过瘾，还要借道。第二次借道的时候，有大臣就站出来了，告诉虞国的国君说：“别办这个蠢事了，虢马上就要灭亡了，你借给他道，反过来就收拾你。”这就是什么道理？嘴唇没有了，牙齿就冷了。唇亡齿寒，辅车相依。我们这个腮帮子跟这个牙床子是什么？是相互依靠的，没了它便没了我们。这个道理，这是一种富有远见的道理啊，也是一种忧患，能够从否定方向看未来的历史啊。可是这个虞国呀，这个国君是个昏君啊，要亡国的国君，怎么说油盐不进？说为什么呢？是贪人家晋国送的礼品，借道不能白借啊，给他宝马，给他美玉，他贪这个东西，贪眼前这点蝇头小利，实际上是。